是金正恩的女儿可能看过《爱的迫降》，所以呢，对金正恩为了讨好他的女儿，就这个画面，他的女儿还用望远镜他的什么？北韩的军人要从天而降，做一个迫降行动。可是今天天气很差，他讲说，要停止哦。他说没人敢停止，因为金正恩说，我女儿都来了，谁敢停止？就很可怕的是，造成非常严重的伤亡。对，南韩的偶像剧《爱的迫降》，女主角呢，因为去玩这样掉到了这个北韩的边界嘛，所以呢，她觉得说哇，这个东西是一个浪漫的爱情剧。结果呢，金正恩带着小公主，她的女儿金主爱去视察，结果他们这个北韩呢，他弄一个什么东西，弄一个像是从天而降，像冰雹一样，而且呢，掉入了这个假想敌的敌后，然后呢，他们要这样子要直接反攻过来，可是呢，因为老板来了。竟然在强风的过程当中呢，很多的幕僚在讨论说，要不要真的要伞兵要跳下去？结果老板到了。今天要比赛，今天要在进行的时候，就这个画面。对，要进行的时候居然强风大作，对，完全不适合迫降，根本不行，要跳，真的没办法跳伞。但是呢，这个运输机还是升空了，升空之后呢，还是一声令下，真的出现了像冰雹一样下来。可是呢，你仔细去看哦。很多在空中伞是打不开的，打不开。然后另外来讲的话，是因为他想要做成一个什么冰雹的样子，所以呢很剧烈的大家撞在一起，很多的伞是缠绕在一起的，缠绕在一起。对，你自己的伞有打开的话，你就可以爱的迫降。如果你的伞跟别的伞缠绕在一起的话，那就只剩下坠落的一土。对，所以呢，在现场发现了很多人，有的是伞打不开，有的是这个伞跟别人纠结在一起。对，而且呢，这画面其实呢非常的可怕，因为在整个过程当中的话，我相信啊，金主爱拿着这一个望远镜，他应该是有看到了。可是以北韩的 SOP 的话，还是一样。完美不能停，对，不能停，而且呢是一个完美的一个训练，甚至呢出现了一个报道，也说就是我们真的是完美的一个迫降，然后呢在进入敌后之后呢，还是可以奋勇杀敌。他们来讲的话，就是为了配合金正恩，因为他们说这一个爱的迫降要把它弄成一个像冰雹一样这样子集体冰雹行动，对，冰雹行动是谁想出来的？是金正恩，是伟大的金正恩想出来的，所以你不可能因为天后的一个状况，然后呢，伟大的金正恩想的都不适合这个状况，因为他是天才啊，他怎么可能会有一个不能执行的？所以呢，造成非常多20几岁的伞兵不幸阵亡。政治观点、独家内幕、国际趋势、财经焦点，重案解密，火线搜起，全方位爆内幕，话题不设限。我是张道和。周一到周五关键时刻，周六周日决战关键，等你来上线。